Hello， 大家好，我是小玉，已经跟大家官宣过我怀孕的事情了，所以今天呢要带大家去一次非常重要的产检。等会儿找个镜子给大家拍一下今天的穿搭，先这样哦。到喽，小老虎，可爱。穿了一个这个鞋，拿了号码牌，要去产检了。等叫号，他在点早饭。这样的一个长长的休息区。没事儿，戳好几回了。核对一下啊，在马上后面门口坐着啊。好，生日10月28号，对吧？对。咱们今天呢，一会儿这个血常规出的结果要稍微快一些，大概半个小时就出来了。松拳不动了啊！1个小时、2个小时后，就是到我们调诊室门口等，方便我们降临。有点甜，比较会开。然后现在来做 B 超，等会儿躺这个床上。抽第2回了。让他搞活动，然后就拆花。对，您可以。做一个绿的吧，自己乱搞。这个好像香菜。看一下我的初次插花体验，嘿嘿，最后一次了。还有个早餐卡。有4种套餐，你选一下。中式的吧。中式的就是粥，特式的面点，然后再有馄饨。谢谢。土豆丝卷饼，我喜欢喝这个酸奶条，感觉还不错。最后一项。去留个尿，然后接医生，然后回家。我要困死了。沉浸式洗车。铁丢面，嘿嘿嘿。吃饭了，朋友们，太香了，太香了！辣炒豆腐。哇哦！拜拜。今天呢，我来石景山这个304照光坊，它在一个大集里。在这里想要这个巧克力派，这个蛋卷2个半斤，就要这3种就行了。巧克力派还挺便宜的。这个金色的吗？外边是也拍不到外面。吃完了，我回家就去出差。我走吧。走了。你动一下，好像是个图。这人很少，然后我俩来太早了，已经开始逛街。有了个垫子，这样垫着肚子坐。嘿嘿嘿，哎，好吧，好了，好吧，走了，回家，真高兴，走了。看一下我在家的晚饭，这是一个这种好像北京烤鸭包的盐豆包，打开里面是这样，反正就是多吃粗粮。这个是空气炸锅烤的这种的蜜薯，一个豆包的小床，太幸福了吧！走吧，走吧，这小床不错，给我睡睡呗。我又喝上了阿水，这次订了一个葡萄生打椰，只有回山东才能喝到阿水。给大家看一下回家今天的 OOTD， 穿了一个黑色的这样针织裙，然后这边有泡泡袖，就是这样子。我怀孕之后呢，其实特别注重防晒，然后也很怕护肤步骤的繁琐，所以最近就爱上了咱们这个成分非常安心的国货大牌彩妆花西子的小带伞防晒妆前，防晒加妆前加提亮3合1。大家可以看到它的颜值满了东方的韵味，然后瓶身也是这种非常有质感的 SPF 50加 PA 3个加号的，对这个紫外线的防护其实是全波段的，而且是雾化合一的，肤感是非常不一样的，轻薄无感，一点也不黏腻，带有一定的提亮效果。
果。平时着急出门就直接用这个，然后一个定妆就出门了，非常的方便。而且这款呢是不含酒精的，敏感肌也是可以放心的去使用的，非常的轻薄水润，好推开，然后可以闻到一个淡淡的花香的味道，妆养合一的，好吸收，而且非常的自然提亮，黏腻也不假白。这边是涂过的，这边是没涂过的，真的是很明显的一个提亮效果。然后我给大家看一下我早上上脸的时候这个使用妆效，在肌肤的纹理轻轻把它推开，就可以快速的上妆，直接就有一种自然柔白的妈生好皮感，只需要5秒，然后就一点也不粘头发，我就可以这样甩头发，接着就可以进行后续的这样一个底妆操作了。如果你正在找一个可以快速出门又能够有一定提亮肤色的懒人必备防晒的话，推荐你去尝试一下咱们花西子的这个小带伞防晒妆前霜。来吃饭啦！我要了一个冰美式，我妈要了一个果冻酸奶。藜麦沙拉，点了一个日式肥牛的 brunch， 点了一个乳酪红豆大骨，这个是乳酪的，贼好吃。悲伤又要回去了，拜拜。